因式分解可以分解式子，当然也是可以分解数字的。所以这边题目想要叫你把11的6次方减掉7的6次方做质因数分解。所以就是可以把可以拆开来的全部都把它拆开来，变成是质数相乘的长相。那很明显的，现在叫做一个6次方的样子，11的6次方减掉7的6次方，那我就可以把它写成叫做3次方再平方的样子啊，对吧？我可以把它写成3次方再平方的长相。好，帮你用平方差来处理，它叫做11的3次方减掉7的3次方，后面还有一个11的3次方加上7的3次方，就是变成 a 减 b，a 加 b 的格式。接着再来就是我们刚刚背的那个3次方的公式啊，对吧？如果忘记了，来吧，用蓝蓝的辅助来帮你写一下 a3 方减 b3 方。你可以把它写成什么？可以写成叫 a 减 b 去乘上 a 平方加 ab 再加上 b 平方。好，这个是蓝色的部分。好，接着另外一块嘞，还有一个红色部分，你可以把它看成叫 a3 方加上 b3 方啊，所以这个式子你就可以写成叫 a 加 b 去乘上 a 平方减 ab 再加 b 平方的长相。到了这边，没有别条路啦，该分解你都分解完啦，所以就直接把它乘开来，把括号里面的数字乘开咯。好，接着我们来做一下质因数分解咯。这个4可以写成叫2的平方，而2、4、7你可以把它拆解成叫做13乘以19。好，再来去18，叫做2乘以3的平方，而最后93，叫做3乘上31。好，所以这时候就把这个底数一样的全部都帮你把它合并起来，好，最后你就可以得到质因数分解的样子咯。所以这个题目其实把式子换成数字而已，但也没有比较难算嘛，把该分解的东西分解完，答案就出现咯。好，接着我们来处理几题比较常见的因式分解类型哦。来16题的第一小题，题目现在给你这一个式子。你想要把它因式分解的话，有一个想法是说把它全部乘开来然后再重新做组装然后把它因式分解。但对你来说，这个方法可能比较麻烦，原因是这边乘开完之后会是一个4次4。我们对于4次4的因式分解技巧有限，所以这边我们会倾向把相同的东西，先另成一个漂亮的未知数。现在这里面有一些丑丑的东西啊，对吧？所以我先帮你把它另成 t 好，现在 t 叫做 x 平方加2x， 那你的原式就会变成叫做 t 减2去乘上 t 加7后面加18。那这时候你不就可以把它做因式分解了吗？这时候乘开来就会变成是一个2次4的长相啊，那你要做因式分解不就容易了吗？所以它变成 t 加1 t 加4的样子。这不是你最后的答案哦。最后你要再把 t 等于 x 平方加2x 带进来，所以你的原式我继续帮你把它改写一下，看到 t 就带 x 平方加2x， 好，看到 t 就带 x 平方加2x。好，所以前面这边刚好又可以被弄成是一个完全平方的样子，那后面这边就没办法分解了，就照写就可以了。所以最后你的因式分解长相就会是这一个咯。好，接着第2小题的因式分解，4倍的 x 次方加上11倍的 x 平方再加9。你遇到这个应该怎么办？4次方、2次方、常数，我们想要把它合并起来变成一个完全平方的样子。那这时候你就知道4x 次方可以用2x 平方平方之后得到，后面这一个9嘞，你可以用3的平方
得到它，所以你就可以把它写成是这一个的完全平方。那中间这里到底要补加还是补减？就检验看看。如果中间这边是减的，那就代表你现在这边是减12倍的 x 平方，对吧？前面叫做2x 平方的平方在这里啊，后面3的平方在这里啊，接着再减2倍，这两个相乘。叫做减12倍的 x 平方，可是这里是加11倍呢，所以你这边减12倍，那你后面就应该要加23倍的 x 平方咯。这样子合起来才会跟原本题目说的一样。可是啊，我们现在想要做的事情是平方减平方的样子，然后再做平方差，得到因式分解的长相。可是现在这里是加的你没办法直接做平方减平方了，对吧？所以这边当然就代表你这一个配错了。那不用担心啊，反正就再做一次而已，把它改成加的，看发生什么事，前后一样咯。好，接着中间叫2倍这样的相乘，叫做加12倍的 x 平方。可是这边题目给的是减11倍的 x 平方。所以这边我就减个 x 平方，它们合起来就会是一样的东西了。接着 a 平方减 b 平方就可以做平方差咯。好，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平方差摆进来。好，你就可以把它因式分解完咯。好了，所以接着第3个也跟第2个是类似的东西，只是我们再多做一次，让你熟练一下这样子的想法。一样有一个4次、2次、4次的样子。所以我先看最前面跟最后面，它可以配出的平方项就是 x 平方再平方，叫 x4次方。后面这里呢，叫做 3y 的平方，3y 平方，再平方叫做9y4方。刚刚说过了，到底中间应该摆加还是摆减，就试看看啊。这边如果摆加的话，那这里做完之后就叫做6倍的 x 平方 y 平方，对吧？2倍这样相乘，就叫6倍的 x 平方 y 平方。可是题目这边要减22倍呢，代表你后面应该要减掉28倍的x 平方 y 平方，这样子合起来才会跟原本的效果是一样的，对吧？可是后面这边减28倍，28对我来说不是完全平方，我没办法把它写成一个平方的样子，所以代表我可能凑错了，所以要继续做一下切换。反正这边啊，在一开始我们不会知道，一看不会马上知道到底是加的还是减的，那你就试看看啊，对吧？好，所以这边x 平方的平方叫 x4次方，这边3y 平方的平方叫9y4方，接着再减掉2倍这两个相乘，叫减6倍的 x 平方 y 平方。这边减22倍，你已经减6倍了，所以后面只要再减掉16倍就可以了。对吧？所以这边你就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完全平方啦。这个式子就可以再整理成4倍 sy 的平方。好，接着再用平方差把它写完叫做 x 平方减4sy，再减3y 平方。后面 x 平方加4sy 再减3y 平方。好，因式分解完，这就是你要的答案喽。数学是需要练习的，如果你没有题目做锻炼的话，那你的数学也很难进步啊。下方说明栏有练功本的卖场资讯，可以点选哦。